好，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我们说哦，啊，我又看到那个，又看到那个体型好大那个保镖啊，或者特勤人员，但是他现在这样是往天上去的，好像被一根绳子吊上去的似的，像个风筝一样往上了，往天上去了。我也不知道是升天了呢，还被什么绳子吊上去了，还是怎么呢？反正是往上了啊。我再仔细看啊。你试试说，也许他升天了吧？也许他升天了吧？对，也许升天了吧？啊。我看他是个好人啊。你说我看他是个好人好人啊，应该是升天了吧？天了吧？也有可能啊，他没有生前没有完成他的心愿呢。也有可能，没有升天，没有完成他的心愿呢。对啊，生前呢没有完成心愿呢。所以啊，他还在工作当中啊。也有可能他生前没有完成他的心愿，所以他现在还在工作当中。但是他往天上走的话，就是好像那个又像风筝一样的往上走，或者被人家拉上去的话，你说各种可能性都有。各种可能性都有。但是我还是要大声的同他说几句话但是我还是要大声的同他说几句话。啊。你说现在是2026年，现在是2020年。对，现在是2026年， 2026年。对，不是对2026年没错，他的对是啊没错，2026年，他往下一看嘛，眼睛往下一瞄嘛，2026，哇，好几百年过去了，他马上意识到了可以走了啊，可以走了，对，你说一路走好啊，走好。一路走好啊，对，一路走好啊，你说你很棒，你跟了那么多总统，那么多总统。对，你跟了那么多总统啊，然后是要说一个邀请的和没邀请的，邀请的和没邀请的。你都参与了，你太棒了啊！所以谁要说这句话的时候，在试验当中，就不见升天了啊，升天了。也就是说，我们这里边那个技巧啊，实际上上次沟通的时候，他已经要走了啊，但是我们怕担心，沟通上，我好像还可以同他多讲讲的啊，这样呢让他就走得更高兴一点啊，自己啊，所以呢提醒他2026年呢就让他知道，他早就可以退休了啊，几百年过去了啊，然后再告诉他任务完成的很棒啊。然后呢，我们知道原来他跟着的那些总统，他是一个鬼跟着的啊。然后就说，反正你做的非常好啊。别人那个安保工作都是邀请他去的啊，他是没邀请你也去了啊。邀请的是他生前的啊，后面呢都没邀请他，他都参与了。然后那个然后赞美了他几句彻底离开了彻底离开了啊。是这么一个状况啊。那先这样啊，这个稍等啊，就这样啊。